看来熹贵妃与你的情谊当真是不一般呢。小主，你……绯闻，你在宫里这些日子，本宫倒没瞧出你有这份心胸。奴婢伺候娘娘，有什么心胸都牵挂在娘娘身上。但是奴婢在宫里当差，只能对皇上一人尽忠，若有得罪，还请娘娘恕罪。你对皇上尽忠也算得罪本宫的话，岂非要置本宫于不忠不义之地了？容臣妾问他几句话。绯闻，无论今日之事结局如何，你都不能再回永寿宫，再伺候本宫了。只要是在宫里伺候，无论服侍哪位小主，奴婢都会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很好，好歹主仆一场。今日你既来揭发本宫的私隐，想必也是知道是最后一遭伺候本宫了，自己分内之事也该做好。我问你，你出了钱，可把正殿紫檀桌上的琉璃花樽给擦拭干净了？已经擦了。胡言乱语！娘娘的紫檀桌上何曾有琉璃花樽？那分明是青玉的。是奴婢记错了，是青玉花樽。看来绯闻的记性不大好啊。唉，难为你了，还能记得温太医袖口上的花纹。奴婢记得是青玉花樽，没错。正殿紫檀桌上从未放过什么琉璃花樽。你伺候本宫，不把心思放在正经事儿上，倒日日留心哪位太医的手搭了本宫的手，翻出来的袖口上绣了什么花样。这些情景若是放了旁人，是看都不敢看。为何你连枝叶末节都这般留意？如此居心，实在可疑。奴婢日夜心里只牵挂着这件大事，哪里还留心得了别的事情？想来，若温太医和熹贵妃真有私情，自然是会防着别人的。怎么绯闻回回都能瞧得见，还瞧得那么真切？难道绯闻事事分外留心主子的一言一行？你这丫头，真是，竟敢日日盯着熹贵妃私自窥探。皇后娘娘，臣妾认为此事颇为蹊跷，定是幕后有人主使。这丫头讲的话不能相信，恐怕后面还有更大的阴谋呢。臣妾疑惑，祺贵人住在焦炉馆，绯闻是永寿宫的宫女。既然人人皆知祺贵人向来不敬熹贵妃，为何永寿宫的宫女会和祺贵人一起来向皇后揭发此事呢？若真如绯闻所说，万一哪天熹贵妃暗下毒手，那这后宫的秽乱之事就没人再知道了。这样说来，她向祺贵人求助也不是全无道理。臣妾听说念佛的人心肠都好些，连只蚂蚁都舍不得踩死。熹贵妃是在甘露寺为国祈福修行过的人，又得菩萨庇佑产下皇嗣，怎么会有如此淫乱之事呢？佛门清净地本是供人清心静修的，甄嬛生性淫贱，竟在甘露寺修行时大行秽乱之事。贵人，甘露寺乃大清圣寺，贵人如此血口喷人，胡言乱语，就不怕菩萨责罚吗？皇上驾到！
还请皇上做主。传。碧姐姐，石溪爷的病可好些啊？好多了。哎，小主呢？怎么这么久都没有见到他？他刚刚被江公公带走了，现在还没回来呢。浣碧姑娘在就好了，宁国人让我赶紧来告诉一声，齐国人他们请了甘露寺的姑子来指证娘娘在宫外有奸情。什么？让姑娘看看到底有什么办法，最好也有甘露寺的人来指证那姑子说的是假话。姐姐怎么会有奸情呢？皇上真是糊涂。要找甘露寺的人，得找莫言。二小姐，我们务必要在宫门下药之前赶回来。好，我和小允子去，你就留在这里，免得再出事儿。阿绿，你是宁贵人身边的人，你就到宫门口接应。好，小允子快走。是。哎，这样匆匆忙忙的，出什么事了？别拦着我，姐姐出事了，我要去救人。走。你怎么了？贫尼甘露寺净白见过皇上、皇后娘娘。熹贵妃安好。许久不见，不知熹贵妃还记得古人吗？净白师傅能劳动大驾进宫，想必是挨的板子已经好了。熹贵妃赏的一顿板子，倒是教会了贫尼说实话。但愿如此。净白师傅有什么话赶紧回来，也不耽误师傅清修。是。熹贵妃娘娘出来甘露寺时，素不理睬众人，咱们这些人也只得敬而远之了。那时宫中常有一位年长的姑姑前来探望娘娘，除此之外，便只有一位姓温的太医常来探望的。贫尼有几次经过娘娘的住处，见白日里娘娘的房门有时也掩着，而2个侍女都守在外头。贫尼当时看着深觉不妥，想劝解几句，反倒被娘娘给骂了回来。贫尼便也不好再说什么了。后来魏碧寺中流言，熹贵妃称病搬离甘露寺，独自携了侍女住在凌云峰。从此之后是否还有往来，贫尼便不得而知了。请问师傅所说的温太医，此刻可在殿中？阿弥陀佛，便是眼前的这一位了。师傅不会认错？甘露寺少有男子往来，温太医频频出入，贫尼断不会认错。皇上，臣妾听得头疼，想回宫休息。师傅在甘露寺修行，有劳贵人垂询。是。修行之人清净，从甘露寺进宫一趟不易。我正有一事想麻烦师傅，我想在甘露寺供奉一盏还愿的海灯，不知供奉几斤为好啊？阿弥陀佛，修行之人怎可轻易踏进红尘之中？贫尼只2年前为宝华殿送过一本手抄的《金刚经》，除此之外便再无踏足。小主得皇上厚爱，本该供个大海灯，只是小主位分只在贵人，每日供个2、3斤就可以了。那就有劳了。皇上，臣妾先告退。皇上，温太医频频探访甘露寺，是否皇上授意呢？若是皇上授意，那么此事倒也情有可原了。皇上，熹贵妃所居之地的确偏僻，但是有浣碧和锦汐2位姑姑为微臣作证，微臣与娘娘的确是清白的呀。温太医当咱们都是傻子吗？谁不知道锦汐和浣碧是熹贵妃的心腹？他们的证词怎么可以作数？温实初与甄嬛自有青梅竹马，入宫后2人眉目传情。待甄嬛出宫后，温实初私下探访，2人暗通款曲。甄嬛在设计搬去凌云峰独居，私相往来，如同做了夫妻一般。一直甄嬛回宫后，2人在大内也不顾廉耻，暗自苟且。
皇上，奴婢在宫中服侍数十年，熹贵妃娘娘并非奴婢服侍的第一位主子，也并非奴婢服侍的时间最长的一位，所以实在无需偏私。奴婢平心静气地说一句公公正正的话：熹贵妃娘娘和温大人绝无私情。你有没有？臣妾没有。皇上，祺贵人和熹贵妃素来积怨甚深，只是找人串供闹些文章罢了。温太医去熹贵妃店里去的勤一些，那是尽他医家的本分。如若这样都被人说闲话，那我们这些都让温太医医治过的嫔妃，岂不都要人人自危了？罢了，朕相信熹贵妃。皇上若真要还熹贵妃一个清白，就该彻查此事，以免日后再有闲话呀。姐姐为皇上生有皇嗣，又在后宫操持大小事宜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。皇上一定要彻查此事，也好让姐姐免受闲言碎语的困扰。这会子倒顾忌着姐妹情深了。熹贵妃当年在甘露寺，也不见她遣人去问候一声，倒是劳烦人家温太医了。熹贵妃是有孕回宫，即在外头有孕，皇上不便时时去看望熹贵妃。按静白师傅所说，倒是温太医来往频繁。那么熹贵妃这胎，祺贵人言下之意是说皇子和公主并非龙裔，事关江山社稷，祺贵人怎么可以胡乱揣测？皇上，万万不能听祺贵人的揣测呀！皇上，祺贵人揣测之事尚无确凿依据，你们素日就爱人云亦云，本宫不许你们到处乱嚼舌根。人云亦云，你是说祺贵人揣测之事，宫中早有议论了？宫中女子常日无事，往往捕风捉影，以讹传讹，皇上不必放在心上。以讹传讹？那你告诉朕是什么讹传？若真有，唯恐后宫不乱的厥词，你作为后宫之首，为何不早点平息，安定宫闱呢？熹贵妃有孕入宫，继而早产，人人都说熹贵妃双生子，来路不明，并非皇上血脉。这等谣传无人倾听，所以臣妾并未轻易相信呢。熹贵妃的早产乃是夜猫冲撞，谁能预料？再说熹贵妃的身子本来就虚弱，龙月也是8个月所生，可见传言不真。臣妾也是如此认为啊。宫中野猫为何无缘无故会去扑人，又不偏不倚地扑在熹贵妃的轿子上？若是旁人有意陷害，为何熹贵妃事后并不追究，更不置一词？除非这根本就是熹贵妃妊娠之气道，为掩人耳目所寻的借口。奴婢也正奇怪呢，娘娘生产那日，温太医趁娘娘还没有疼晕过去，就问什么保大还是保小的问题。奴婢正纳闷呢。这事儿本该皇上和太后过问，怎么倒问起娘娘来了？奴婢还听见什么数十年的情分，死心不死心的话。皇后乃6宫之主，敢问皇后，妃嫔私通，罪当如何？皇上，请体念熹贵妃是6阿哥的额娘，皇上就从轻发落吧。熹贵妃宫外得子而回，本就叫人疑虑。当时跟在熹贵妃身边的就只有锦汐和浣碧2人。依臣妾之见，唯有重刑拷打，必有收获。大胆！重刑之下必多冤狱，岂有滥用重刑以得正供的？皇上、皇后娘娘，为今之计，唯有重刑拷打锦汐、浣碧，再不然也只得委屈熹贵妃和温太医了。人是见皮见肉，不用刑如何肯招？若真能把慎刑司72道刑罚一一受遍，还不改口，那就有几分可信了。哎呦！真要把慎刑司72道刑罚都受遍了，不死也成了残废了。即便是还人清白，又有何用呢？皇上，为保娘娘清白，
奴婢愿意承受任何刑罚，只是熹贵妃娘娘千金贵体，不能无人照拂，还请皇上免于浣碧姑娘刑罚。姐姐，玲珑知道姐姐心疼浣碧和锦溪，只是倘若他们不受刑的话，只怕姐姐也为难。纵使心疼，也只能先忍一忍。只是这浣碧姑娘日日跟着姐姐，怎么今日她不见了？十七爷病了好些日子了，浣碧姑娘自请到果郡王府去照顾，所以不在宫中。皇上，若此时强行把她唤回，只怕会惊动了王爷和各位宗亲，此事尚未定论，不宜外扬啊！不宜外扬吗？臣弟已经知道了。皇兄恕罪，臣弟进宫向太后请安，结果各宫各院寂静一片，唯皇嫂这里热热闹闹，就想过来一看究竟。谁知在外头听见这些。臣弟身为宗亲，愿为熹贵妃与皇子、公主作保。熹贵妃入宫以来，凡事亲力亲为，无不勤谨，所以臣弟愿意相信熹贵妃的为人。甚贝勒眼高于顶，一向不爱与后宫妃嫔来往，怎么今日倒能说出熹贵妃这么多好处来？亲力亲为，倒像是王爷亲眼所见似的。倒也不用本王亲眼看着熹贵妃亲力亲为，只瞧熹贵妃身量纤纤，便可知她辛苦。倒是祺贵人珠圆玉润，可知是享清福的人。你闭嘴！有甚贝勒作保是好，只是六阿哥是皇上的血脉，皇上更对他寄予厚望，事关千秋万代，实在不能不仔细啊。那你说，怎么样才叫仔细？只怕要滴血验亲。臣妾以前倒是听太医说过，所谓滴血验亲，便是将二人的血刺在同一器皿之内，看是否融为一体。若融为一体，即为亲；否则，便是没有血缘之亲。这个法子倒不难，只是要刺伤龙体取血，臣妾实在是不敢呢。这法子断不可行，皇上龙体怎可损伤？皇兄可曾想过，若鸿雁与皇兄滴血验亲，即便证明是皇兄亲生，将来鸿雁长大知道，也会有伤皇兄父子情分。若皇兄真对鸿雁寄予厚望，世人也会对其加以诟病啊。正是因为皇上对六阿哥寄予厚望，才不能不验。否则真有什么差池，皇上岂非所托非人，把万里江山都拱手他人了？臣妾本以为与皇上情缘深重，谁知却会到如此地步。早知要被皇上疑心至此，情愿当初在凌云峰孤苦一生罢了。嬛嬛，只要一试，朕便可还你和孩子一个清白。皇上要是，便是朕已先臣妾了。既然皇上疑心臣妾与温太医有私，那鸿雁只要与温太医滴血验亲即可。这样既不损皇上龙体，也可还臣妾与鸿雁情报。苏卫生，去把六阿哥抱来。你去准备滴血验亲的东西。是。六阿哥鸿雁给皇上请安。
这62个，4一滴血。皇上，您这一动手，即便认定鸿雁是皇上亲生，来日里也会被世人诟病，她是被皇上疑心过血统的孩子。将来如何让鸿雁立起？你先坐。苏培盛，这。文师出。皇上，这水有问题，任何人的血滴进去都能相溶。皇上，你来看，皇上，这水有问题，皇上，这水有问题，是有人做过手脚的。娘娘是清白的，皇上。皇上，这不可能的，奴才没有生育的能力。温太医与锦溪怎么可能是奴才的孩子？朕知道。皇上，此水有酸涩的味道，是加了白矾的缘故。皇上，医书古籍上有注，若以白矾置入水中，虽非亲生父子，也可以相容；若以清油置于水中，虽为亲生父子，也不可以相容啊！皇上，皇上，此人居心之毒，可
了宫运期间，是皇后亲自准备的水。臣妾准备的水绝没有问题。朕记得你颇通医术，臣妾若用此招，一不小心就会被发现的，岂非太过冒险？臣妾没那么愚蠢。皇上，俗话说得好，不入虎穴焉得虎子。这招虽险，胜算却大。一旦得逞，所有人都会认定六阿哥是温太医的儿子，还有谁会再验呢？皇上，臣妾冤枉啊！皇上明鉴，臣妾贵为皇后，何必还要出此下策，陷害熹贵妃？是啊，您已经是皇后，还有什么不满足呢？皇上明鉴呐！皇上，若非臣妾及时发现，即便认定鸿雁是皇上亲生，也会因冤被杀。臣妾一向敬您为皇后，处处礼敬有加，不知是哪里得罪了皇后，竟要遭此灭顶之灾。皇上，奴才去换了一碗干净的水，这碗水绝对没有问题。再验。这。皇上，请看。皇上验过，医性尽可消了吧？嬛嬛，朕错怪你了，朕不再有疑心。臣妾此身从此分明了。坐吧，祺贵人。事已至此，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皇上，即便六阿哥是皇上亲生，可熹贵妃也温实初有私，三人皆是见证，难道皇上也不闻不问吗？奴婢不敢撒谎，奴婢不敢撒谎。即便皇上不信奴婢说的话，也不能不信静白师傅的呀。他在甘露寺可是亲眼看见温太医常去看望熹贵妃的呀。阿弥陀佛，出家人不打诳语。静白师傅这句话，足以让天下出家人为你羞愧而死。姐姐，你这么晚还不回宫，我可急死了。姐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臣妾才要回宫休息，谁知在路上碰见二小姐带着丫头和公公，说要去找熹贵妃。臣妾见她带的公公是小允子，小允子说她也在甘露寺有故人相识。臣妾就想，这静白师傅一人话不可信，多个人也好，所以就把自己宫中的腰牌给了小允子，让她去找人。谁知这二小姐和小允子脚步倒挺快，赶着就回来了。皇上已经废了我姐姐一次，还想再废第二次吗？
甘露寺的姑子不止净白一个，皇上也该听听别人的。一别数年，娘娘手上的冻疮，冬日发作还厉害吗？已经好多了，只是到了冬日里，不免还是会痛痒。怎么？你也知道熹贵妃手上冻疮的事吗？贵妃在甘露寺要砍柴、洗衣，做种种粗活，寒冬腊月，手还浸在河水之中，怎能不生冻疮？她若不做，静白便动辄打骂。贵妃时常病痛，还在下雪之际被静白诬陷偷了燕窝，赶去了凌云峰，几次差点活不下来。皇上，如若不是温太医常去探望，熹贵妃可能现在都不在这里了。还是出家人，竟如此狠毒。没死在静白手里，他也倒还不算狠毒。凌云峰那种地方偏僻难行，常有狸猫出没伤人。熹贵妃若真与温太医有私，大可一走了之，何必守在那里吃苦？嬛嬛，委屈你了。姐姐受了这样大的委屈，皇上定要重重的惩罚这个姑子。嫔妮并无苛待娘娘，请皇上明鉴。你说，该如何处置？臣妾看这姑子心眼也忒坏了，又爱搬弄口舌是非，皇上定要拔下她的舌头，替姐姐出口恶气。总以为安嫔温柔敦厚，没想到你也有着辣手无情的时候。祺贵人，救我呀！祺贵人，祺贵人，救救我呀！祺贵人，祺贵人，皇上饶命！皇后娘娘饶命啊！皇上饶命！静白师傅还说自己已经2年未踏入后宫，见着我脱口变成贵人，供海灯时又知我这位分不高，可见对后宫之事了如指掌啊。倒难为了祺贵人，一个个把你们给搜了起来。小主，小主，对不起，小主，小主，奴婢对不起小主，可是奴婢不敢不来宫里呀，否则祺贵人就会让臣死打死奴婢的小主。皇上，我家小主虽然与温太医相识的早，可他们确实没有半点私情跟皇上，请您明鉴，皇上。皇上，祺贵人指使彬儿、绯闻与静白污蔑臣妾，此事昭然若揭。只是不知还有谁背后指使祺贵人，否则他没有那么大的胆子，也想不了这么周全。熹贵妃这话不错，若由得此人在宫中兴风作浪，只怕这后宫以后的日子还是不得安宁，还望皇上早下决断。祺贵人，你若肯供出幕后指使，本宫或许可以饶过你。你这条命要不要，全在你。
朕倒真希望你姐姐没有你这么个妹妹。朕要知道那水。皇上，奴婢不是有心的。娘娘去沸水时，奴婢接了一把，奴婢忘了自己刚才在后院淘成过白发，不小心手指沾到了水。奴婢是无心之失啊，皇上。混事做事如此不当心，打发他去慎刑司。皇后娘娘救我！皇后娘娘，皇后娘娘！你先起来。景仁宫到现在都没有消息，温大人也还没有回来。彩月，你快出去打听打听，看是怎么回事啊！是。娘娘，不好了，景仁宫乱成一团，熹贵妃受了好大的委屈。安嫔娘娘让奴婢来给您报个信儿。你说什么？熹贵妃受了好大的委屈？受了什么委屈？还不是祺贵人闹起来，说六阿哥是贵妃和温太医生的。小主，小主。准备好叫你立刻去景仁宫。小主断不能去，如果真按宝雀所说的那样，您去了肯定会惊动胎气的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说这个？我自己当心就成了吗？皇上要听了那些小人的话，信了皇儿和石处有奸情，我才真的要动了胎气了。快去，快去！是，快！熹贵人，我儿家事，危言耸听，扰乱宫内，打入冷宫。汤常在，珍嫔捕风捉影，以讹传讹，罚俸6个月。其余的交给熹贵妃处置。锦汐，在，你带边儿、莫言回去。是。绯闻，净白，杖毙。熹贵妃饶命！皇上饶命！熹贵妃饶命！自本宫回宫以来，关于本宫和双生子的流言已经太多。从前不加责备，是觉得流言无稽，谁知一再宽纵，反而酿成今日大祸。